针对陈同佳要来台湾投案，蔡总统讲只有逮捕无自首，台湾未来放弃掉司法的管辖权。因为后日10月25就是金门古宁头战役满70年的纪念日，蔡总统早起到金门颁发纪念奖，予参加战争的老兵，嘛到太武山公墓悼念阵亡的官兵。蔡总统讲，无国军当年守护金门，都无今仔日台湾的民主、自由甲繁荣。古宁头战役70周年，总统蔡英文到金门，强调保卫中华民国决心。如果没有各位当时戍守金门，就没有今天的台湾的民主以及自由跟繁荣。来台卡对人命参战的老兵代表颁发纪念奖，非常的高兴，我就是大命没有死掉了。负了2次伤，还没有成人啊，这个是我现在最遗憾的事情。蔡总统嘛到太武山的公墓献花默哀，悼念当年伫前线阵亡的官兵，因为民国38年的战争关系到台湾的局势。我们优秀年轻的官兵一定会传承先烈前辈的荣光，愿意为了保卫我们的国家，守护我们的人民。陈同佳拍算要来台湾投案，香港政府拒绝咱国派人回来台湾受审。我们不会放弃我们的管辖权，它是一个受通缉的凶险，没有所谓的自由行的背包客的问题哦，只有逮捕，没有自首的问题。蔡总统嘛强调讲，政府主张司法正义加主权，嘛会由香港政府提供相关的事证，卖回骗。不管是纪念重要战役，还是陈同佳案，蔡总统用行动证明他才是最能捍卫中华民国的领导人，也让这一场古宁头70周年的纪念活动弥漫浓厚的选举味。以上是华视新闻尹志刚、陈志学、李文斌在金门的采访报道。